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各位善知识，妙法莲法经现在是讲的第六卷的最后一段，药王菩萨本是品第23。经文讲到407页，407页的第四行，这是本纪二门的总流通当中啊，是越化他名流通啊。那么这里药王菩萨本是平是续弘法之师，勉励弘法的人要学习药王菩萨的苦行的精神啊。那么全文有四段，第一是问，第二大，第三利益，第四多宝称善。大里面呢有两段，第一是大，但大苦行，就是说药王两次的烧身供养的苦行。第二是探经，探经有三段，第一探能持人，第二探所持法，这两种都讲过了。第三名持经福身，受持法经的福德很殊胜很深厚。有两段，第一名持全经福，说明受持全部法经的福德。第二名持持品福，现在就讲这个，说明受持这一品药王菩萨本是品的这一品经的福德有两段，第一是葛亮，第二主类。葛亮啊就是比较，以比较的方式说明受持药王菩萨本是品的功德，所以叫做葛亮，就是现在一般的所谓较量的比较啊。看这经文，素王华，若有人闻是药王菩萨本是品者，秀王法就是菩萨的名字呢，这一品经的当机众，秀王法菩萨。佛对秀王法菩萨说，世间上如果有人听到这一品药王菩萨本是品的经，能受持者，如果他能够发心受持这一品经，竟是女生后不腐收，这是对女性讲，假如是女的听到这一部经药王菩萨本是品，那么这一生虽然是女人之身，假如你厌离这种身的话，受持这一品经之后，从此以后不会再受女性之身。若如来灭后后500岁中，佛灭度后的后500岁呀、在经里面说有5个500岁，那么最后一个500岁就是2500年了，2000年佛灭度后2000年以后，那是正法1000年，相法1000年都过去了。那么4个500岁了，那么第5个500岁叫做后500年，那么就是末法的开端，末法的开始，到了，简单说这个后500岁啊，就是到了末法时代，释迦牟尼佛入灭如何以后啊，到了末法时代，这个世间如果若有女人
闻是经典如说修行，于此命中即往安乐世界阿弥陀佛大菩萨众围绕住处森莲花中宝座之上。这是说如果到了末法时代，世间上有女性的众生啊，听到这一部法华经，尤其这一瓶药王菩萨本事瓶，能够如说而修行，就是能够体悟诸法实相，好好的修学一圣佛法，那么从此以修法华经受持药王菩萨本事瓶的功德，在这个世间命中，于此命中，此指这个阎浮提娑婆世界的我们现住的这个地方，就可以得到往生到西方，安乐世界，就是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那么往生到阿弥陀佛的那边去，有很多的大菩萨众围绕在佛的身边，那么阿弥陀佛有许多菩萨围绕在他的身边说法，所以这个菩萨围绕在佛的身边，那个地方很殊胜的清净庄严，是围绕住处。这是说阿弥陀佛周围有很多菩萨围绕住他，那么经常说法，而且是无量寿。那么极乐世界都是莲花化身，所以说生莲花中宝座之上，莲花的宝座上，就在莲花中化生，那么既然生到极乐世界去，就不会遭受到这个世间的种种烦恼了，所以不服为贪欲所恼，亦复不为争称恚愚痴所恼，这是三毒了，众生的根本烦恼贪嗔痴的三毒。生到极乐世界，三毒就消除了，不会被这个贪嗔痴所恼乱了。亦复不为骄慢嫉妒诸垢所恼，这里面包含随烦恼，慢也是根本烦恼，骄是随烦恼，嫉妒也是随烦恼，这些名相大家都经常听的，不必细讲，垢染污意，这些烦恼染污众生的清净的心性，所以叫做诸垢，指烦恼，这是会恼乱身心啊，不能安宁啊。那么到了极乐世界，不会有这些烦恼，不但没有这些跟随烦恼，而且得菩萨神通，无生法忍。到了极乐世界，能够得到菩萨的六通具足，而且能证无生法忍。得无生法忍之后啊，就得不退转，所以不退菩萨为叛理啊，那么自己也得无生法忍，就得不退转。但是人以眼根清净，于是清净眼根，见2000亿哪由他恒河沙等诸佛如来。那么得到这个无生法忍之后啊，那么就得到眼根清净，那么就是所谓天眼通了，用这个清净的天眼的眼根呢，能够见到2000亿哪由他也是亿，那么多的恒河沙数诸佛在十方世界说法都能见到，是使诸佛遥共赞言。这个时候十方诸佛在十方世界遥远的地方赞叹这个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说，善哉善哉，善男子，如能于释迦牟尼佛法中受持读诵十为是经，为他人说，十方诸佛同时赞叹，你很好啊，你很法心，你发大心成就这个广大的功德，本来是个善女人，到了极乐世界，极乐世界没有男女相，通通都是菩萨，所以善男子啊就是菩萨的通称啊。在这个世间是个女人，可是到了极乐世界都是丈夫之相，同样都是菩萨的身相啊，跟色界天人一样啊。那么善男子就是菩萨的通称啊，那么佛称赞这个往生的人说，都是菩萨，就是善男子。你晓得在释迦牟尼佛的佛法当中啊，无论正相末法，
小的时候是读诵思维这个法华经，啊，药王瓶一瓶也是法华经，啊，为他人说，假如你懂得这个道理，讲给人听，就是为他人说，所得福的无量无边，那你得到的福的功德是无数量无边际那么多，那么你这个福德呀，火不能烧，水不能漂，无形无相，它怎么能烧啊？啊，功德福德没有形象，所以火烧不掉它，水漂不了它，这是思想上的说法。越理说，火比嗔恨心，水比贪欲啊。既然是贪欲水不能漂它，嗔恨火不能烧它，所以这个功德最为殊胜了。鲁智功德千佛共说不能令尽，那么你的功德是无量无边了，就是一千尊佛同时说这个功德也说不完了。鲁敬仪能破诸魔贼啊，你现在升到极乐世界，已经能够把这些烦恼魔整个把它消除了。贼是一种比方，把烦恼比作贼啊，贼是会偷人家的这个财宝，而烦恼会破坏我们的功德法财，所以把烦恼比作魔，比作贼啊。现在你已经能够断烦恼啊，把烦恼都去掉了，好像破诸魔贼情况一样。坏生死军啊，好像大兵跟生死魔对啊打仗，现在你已经战胜了，把生死的魔军把它打退了，升到极乐世界无量寿，不再受生死。诸于怨敌，其他的怨者敌人，就总指其他的一切烦恼，随烦恼等一切烦恼，八万四千烦恼整个都消除了，皆悉推灭，整个消灭。善男子，百千诸佛一神通力共守护你，那么你现在从此之后，十方百千诸佛同时啊，以神通为力来共同啊守护护持于你，使你的道业正经，所以共守护炉，炉就是你。以一切世间天人之中无如炉者，在一切世间当中啊，无论是天上的人、人间的人，都没有人能够跟你比的。唯除如来，因为是已经是个菩萨了，除掉佛你不及之外，那么其他的众生没有人能够跟你比了。起诸声闻，彼之佛乃至菩萨智慧禅定无有一如等者，那么除掉佛之外，其他的声闻人、彼之佛人乃至菩萨人啊，那么所有的智慧、所有的禅定都不能跟你相比，显示往生之后得到的这个禅定智慧的殊胜。所以说无有于如等者，于如等者就是没有人能够跟你相比了，显示殊胜之极。此菩萨成就如是功德智慧之力，这个往生极乐世界的人成就以上殊胜功德之力，这都是由法华经的功力而来。若有人闻是药王菩萨本事品，能随喜者、赞善者，世人现世口中常出清莲花香，身住卯空，身卯空中常出牛头旃檀之香，所得功德如上所说。那么如果有人听到这个药王菩萨本事品，能随喜，能赞叹啊，赞善就赞叹善哉了啊，说这个药王菩萨本事品很好啊，功德很大，不可思议啊。那么晓得赞叹的人，能生随喜心的人，这个人呢，现世就能得到现报啊。他的口经常出这个青莲花的香味啊，全身毛孔都会发出这个牛头赞叹之香，这就是法光普照啊，使全身都现出这个戒香、定香、智慧功德之香啊，这所得功德如上所说，所成就的功德就如上文所说的，真是不可思议。那么这一段是格量，就较量，在其他一切功德比较起来，受持法华经的功德非常的殊胜，所以叫做较量。这里有一点需要说明的，你男性的佛弟子们，
不要听到啊，那是这边建设利益女人啊，我们男人没份啊，那不必去念她了，不是这个意思啊。这个女子啊，有事有理，越思想说是如上所说，越理说呀，佛经里面经常把这个男女比表示这个表法的意义，这里的女呀、啊、表示性行人，性行人修学佛法的有性行有法行啊，先了解法义以后才发心修行的那一类人叫做法行人，一见佛法就生起信心的那叫做性行人。佛经里面也常说，到了末法时代啊，佛弟子当中啊，女人的信心要胜过男性。你不相信你看看好了，一般寺庙不是都是女众在跑的比较多吗？占了三分之二、四分之三，甚至五分之四都有。你到各地传教的戒坛去看，男众啊，只是两班三班排在前面点缀点缀，后边都是菩萨像，整个都是女人的天下，那么可见呢，到了末法时代，这个信心啊，还是女性比较容易提得起来。在社会上，一般人在家居士，我们经常听到的，那些在家人呢、啊，夫妇之间呢、啊，女的做太太的，经常替她的先生修福，她会把买菜钱节省下来啊，去替她修福，甚至她会不声不响的在她先生的口袋里面的钱呢、啊，把它摸出来，摸到佛舍里面去修福，那么像这种情况看起来，男的根本他不晓得，他也不发心，好像跑庙是女人的事，尤其这个南部的地方。那么因此可见，到了末法时代是信心啊，女性比较容易生得起来，所以这里的女啊表示性行人，这个既然表示性行人，它有一个用意，就是说往生极乐世界，性、愿、行三资量。这个三资量当中啊，性是第一，性是第一啊。那么您学佛必定要有信心，不是论这个男女啊，指的女啊，只是指这个性行人，你要信心第一，有信心有发愿啊，深信切愿啊，把所修的功德回向，才能够往生极乐世界啊。所以藕益大师在《阿弥陀经要解》里面说啊，得胜于佛全凭信愿之有无，品位高下全由持名之深浅。可见要往生极乐世界，他第一就是靠信啊。所以这个女呀、啊、你不要死板的看成女的啊，就是如果你啊有坚定的信心，可是你的智慧还不够，觉得自己在这个娑婆世界要继续修行好像没有这个力量，那你赶快发愿啊，以所修的功德啊来回向极乐世界。所以法华经跟净土法门呢、啊、念佛法门也是很深的因缘啊，修法华法门也可以求生西方的啊。这是格量，后边第二主类啊。是故修王法疑是药王菩萨本视频主类于炉，那么因此之故有这么殊胜的功德，所以佛对修王法菩萨说，我把这个药王菩萨本视频啊，我就交代给你了，主类等于我们说我就交代给你吧啊，你去弘扬流通。我灭度后，后五百岁中啊，等到佛入灭以后，最后的五百岁就是末法之中啊，广宣流布一言菩提，阎浮提就指我们这个世界，要广以宣扬传布这个药王菩萨本视频啊，使这个世间的人呢、啊、都能听到，都能学习，无令断绝，不要使这一品经在这个世界上断掉了啊，要使它永久流通。恶魔、魔民、诸天、龙、夜叉、鸠盘茶等。这个鸠盘茶呀，本来应当是茶字，现在书本上印的是土字啊。鸠盘茶应当是茶啊，关于这一点呢，这个名词啊，我以前曾说过的啊。鸠盘茶不念鸠盘图，可是经文里面往往印作土字，应当是茶字。
这是瓮行鬼啊，鬼道众生之一，等于其他一切众生得其便也，不要使这些恶神恶鬼啊得到这个伤害他的方便。你要好好的守护这个这部法华经的这个药王菩萨本事品。西王法，如当于神通之力守护是经，你应当要用你的神通你的力量来守护这部法华经。所以者何？所以我要你守护这部法华经的原因何在呢？此经这位阎浮提人病治两腰，这部法华经尤其这个药王品是这个世间众生的病的良药啊，病苦是良师，病苦很痛苦，可是如果你能受持药王菩萨本事品啊，病苦也能消除啊，也可以治你的身病，也可以治你的心病，尤其烦恼病最有力量啊。当然有病，如果身体上的毛病要看医生啦。哦，你不要以为哦，经历这样这样说，我感冒了，哈啾，感冒了，感冒怎么办？哎，念药王菩萨本事品嘛。假如念不好了，那你要怪我了，怪释迦牟尼佛啊！你说的话不灵嘛？你说有病就受持这个经，可是我受持病不灵呐、啊，因为经里面说的病啊，都是指的心病，心理的病。不是指这个身体上的病，当然也兼带了。假如你是业障病的话，世间的药治不好，有办法啊。世间的药治得好的，你还是要用药啊。不要这个感冒了，那你就只是念药王瓶，结果念不好还赖人啊，那就不对了啊。所以这个这一瓶经啊，是这个世间众生的良药啊，因为它能对治所有的烦恼，能治烦恼病。啊、若人有病啊，待闻世间病即消灭。如果有世间上有人有病生病了啊，你听到药王瓶，病就消灭。这个什么病啊？就是贪嗔痴的烦恼病啊。贪嗔痴烦恼病，听到这一部经，他如法修行就能消除啊。因为他尚且要苦行烧身，哪有烦恼不除的啊？用药王的三脉力。以三昧火，所有的病苦烦恼整个都消除掉了。那么不但如此，不老不死多好啊，受持药王菩萨本事品，不会老也不会死。那你会问我，你不是老了吗？你不是受持吗？你不是老了吗？哦，这个不老啊，是说法身慧命增长，法身慧命不会老化，当然更不会死，是指的法身慧命。你不要呆呆看着这个身体啊，这个身体你活了一千年有什么用啊？反正都会坏的，有生必定有灭啊、这是因缘所生法啊、那么这个不老不死，我们要越法身看，法身只有念念增长，不但不老啊、更是不死，它是永久啊、这个无量寿。希望法，你若见有受持世经者，应以青莲花盛满木香供散其伤。你如果看到世界上有人受持这个法华经啊，你应当用青莲花装满了这个香木啊、供养奉散在这个受持经的人的上面，善以诸事念言啊、你供养之后要心里这样想。此人不久必当取草做一道场，就说明这个不久他就要成佛了。这是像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他要打坐的时候，先找这个吉祥草，垫在这个树底下的那个法座上，然后坐下来，就取草为座。禅堂里坐的蒲团都是草的，那么也是根据这句话来的。释迦牟尼佛坐在菩提树下成佛呀，他是坐的草座，不像我们现在坐的这个很好的很软的这个椅子啊、或者垫子啊、他没有的，他是用草。那么取草为座，坐在菩提树下成道之常，就是不久将要成佛了，破诸魔君。释迦牟尼佛坐在树下也是先降魔，然后才成佛了。成佛以后。当吹法锣，那么说法表示说法，击打法鼓说法啊、
这个警觉一切众生，使他在这个世间的迷梦之中啊赶快醒过来，度脱一切众生老病死害，要使一切众生啊在这个生老病死的苦海当中啊很快得到解脱。那么就是说这个人不久啊就要成佛了。是故求佛道者，见有受持世间典人，应当如实深恭敬心。因此之故，世间上想要求成佛道的人，看到有人受持这个法华经、药王菩萨本誓品，或者是全经，或者是一品啊，应当要这样子如是直上文啊，要这样子升起恭敬之心，赞叹这个人不久成佛了啊。他现在这样子如法修行，将来不久成佛。到这里为止，全文的第二大说完了，下面第三利益啊，说明这个药王菩萨本誓品的总利益。说是药王菩萨本誓品时啊，释迦牟尼佛当时说这一品经的时候，当时的利益八万四千菩萨的解一切众生于阎陀罗迷。当时法会上有八万四千那么多的菩萨得到这个解一切众生语言陀罗尼说法，要解众生的语言，陀罗尼就是总持了，总一切法持无量意，得到语言陀罗尼啊，无论碰到哪一种众生，他都能用他的方式说法啊。那么这就是人他对人说人话啊，畜生道众生他可以随顺畜生道众生说话。语言陀罗尼就是语言三昧啊，这是第三第一。下面第四，多宝称善，多宝佛在宝塔中赞叹这部经殊胜功德，也赞叹西王法菩萨，说多宝如来以宝塔中赞西王法菩萨言：善哉善哉，西王法，汝成就不可思议功德，乃能问释迦牟尼佛如此之事，利益无量一切众生。多宝佛在宝塔里面赞叹这个西王法菩萨，说：“哎，你做得很好啊，善就是好，哉欲为生啊，你说得很好，你问得很好，西王法，你成就无量无边不可以心思不可以口意的功德。”你有无量功德才晓得来请问释迦牟尼佛如此之事，如此之事指上面药王菩萨本誓品的事啊。你晓得这样问，由佛说出这个法来利益无量一切众生，这是你的功德，是多宝佛在宝塔里面赞叹这个西王法菩萨。前面在主论品讲过了，主论品必定是在前面啊，在药王品之前啊，到了这个时候，多宝佛在宝塔里面呢，他的塔门已经关起来了啊。释迦牟尼佛在临参会上说这个药王菩萨本誓品，所以你看经文说，多宝如来以宝塔中赞西王法菩萨啊，那么就释迦牟尼佛已经回到他原来的临参会上，而多宝佛的宝塔门已经关起来了啊，那么多宝佛还在那听经。可是他等到这一品经讲完之后啊，他在宝塔里面赞叹，宝塔里面赞叹，所以可见啊，这一品经啊，就是诸类品以后才说啊。那么到这里为止啊，药王菩萨本誓品讲完啊，下面也就是经文的第六卷讲完了，再往下呀、就是第七卷的开头，妙音菩萨品。我跟诸位说，我今天要开自强号哦，这一瓶要开完。什么原因啊？因为做录音带的方便了。今天这一段讲完了，就是正好能做第三套的录音带。那么普门品以下要详讲啊，要好好的讲，要细细的讲。那么因此之故，妙音品啊，这一品经第二十四品妙音菩萨品这一品经哈。跟后边的两品经有关联，就是普门品第二十五有关联，跟后边第二十七品的妙庄严王本誓品有连带关系。那么因此之故，三脉的名号留到后边的妙庄严王本誓品的那些三脉里面呢配合起来讲。
现身方面，现身，现什么身说什么法，现身方面留到普门品那个普门品里面讲，因为普门品都是现身说法嘛，那么配合起来讲。那么这样子对于这个三脉的名词还有那个现身说法的那些名相都要留到后面讲。所以现在这一品经啊要读经啊，我们现在要读经啊，把这一品经读完啊，功德就算也靠高一段落啊。那么因此之故啊，各位要听得快一点啊。那么后边这一品经那个科判我不对照，不再对科判，再用科判对起来时间不够啊。一方面科判你必定要分得很清楚，要使人能够听得了解啊，那么这个增加的时间就很多了啊，因为要配合这个做录音带的方便了，所以这一品经要讲得简单一点啊。这一品经啊还是属于化他的流通啊，化他流通的部分就是第二，需受法弟子啊，妙音品跟后边的普门品啊都是勉励受法的弟子，受学佛法的弟子应当要这样子做啊。妙音菩萨是一位菩萨的名号啊，这一品经啊是讲这个妙音菩萨从东方来到娑婆世界供养释迦牟尼佛啊，那么使这个世间的众生得到广大利益，所以因此之故啊就叫做妙音菩萨品啊。二十八品经当中前面药王品第二十三，所以这里是第二十四啊，属于第二十四。而使释迦牟尼佛放大人相，肉具广明，即放眉间百毫相光，遍照东方百百万亿那由他恒河沙等诸佛世界。这个儿时啊，我们不能确定指药王品之后啊，因为他这一每一品经啊都是有一段时间过了，可能停了一段时间再讲的，他不是连贯的，跟前文没有连贯的情况。这是后以后结集的人呢、啊、次序这样子排下来啊。不过他这个什么时候讲没有办法确定啊，大概嘛总是在药王品讲过以后也不一定了，那讲过以后不可能马上就讲，所以这个儿时啊就释迦牟尼佛观机观察当时众生的根基啊，要听这个妙音菩萨品的时候到了啊，那么他就放光东照啊，所以这个儿时就是这一品经要说的那个时候因缘成熟之时了啊，不一定要指前文说完啊接后文啊，那么就是因缘成熟该说这一品经的时候佛就放光了。释迦牟尼佛在灵山会上放大人像，大人像就是三十二像，三十二大人像啊。这个三十二像当中，这里是有两种像放光，第一是肉具像，佛头顶上好像春山度日的那个肉具像啊，并及这个迷间的百毫像，埋雕干哈，迷间的百毫像，同时放出大光明来，遍照于东方，往东边照过去，由我们娑婆世界的东边照过去，照一百八万亿，哪由他也是亿，那么多的恒河沙啊，一粒沙算一个世界啊、不是一个恒河两个恒河，是一百八个万亿的那么多的恒河沙万亿亿的那么多的恒河沙，那么多的诸佛世界，那么照东方无穷无尽的世界呢构是数亿，这个数就是百八万亿哪由他恒河沙过这个数量之后，再往东边有世界名净光庄严，有一个世界就是净光庄严的世界，其国有佛，那个世界有佛号净华秀王智如来，那个世界有一尊佛正在说法，就是净华秀王智佛，秀心秀中的这个秀就是秀中王嘛，就是月亮
应供正遍知明行诸善事世间节无上士调御丈夫天人是佛是尊，这是十种通号，前面都讲过不必再说。为无量无边菩萨大众恭敬围绕而为说法。那么当时净法西王之父在他的世界里有很多的菩萨大众围绕在身边为他们说法。释迦牟尼佛百毫光明遍照其国，这个时候释迦牟尼佛的百毫相的光明照到这个国里，到这个净法西王之佛的国度里，整个都照到啊。而时一切净光庄严国中有一菩萨，那个时候啊，这个净光庄严国中呢有一位菩萨，名曰妙音，就是妙音菩萨啊。下面说明这个妙音菩萨的成就的功德，久已成执众德本，他已经久修善根，众德具足啊，供养清净无量百千万亿诸佛。这是说明他过去久修清净的佛子多，而是成就神深智慧啊，他成就无量智慧，智慧与庄严。下面的三脉福也是禅定功夫的福的庄严啊，得妙床相三脉、法华三脉、净德三脉、秀王系三脉、无缘三脉、智印三脉。解一切众生语言三脉，集一切功德三脉，清净三脉，神通游戏三脉，汇聚三脉，庄严王三脉，尽光明三脉，尽藏三脉，不共三脉，日宣三脉。这些三脉名称留到后边妙庄严王本视频也有很多三脉名词配合起来讲啊。得如是等百千万亿恒菩萨等诸大三昧，这妙音菩萨成就这些三昧功德。释迦牟尼佛光照其身，释迦牟尼佛的光明照到这个妙音菩萨的身上，即随时白净花西王之佛言，这是妙音菩萨受释迦牟尼佛的光明一照啊，他随时就禀白于他的这个教主释迦牟尼这个净花西王之佛。言就是妙音佛妙音菩萨对佛禀白的话，下面是妙音菩萨说的话。世尊，这个世尊是指的净花秀王之佛，他对他的这个佛陀说，我当往诣娑婆世界，他对他所亲近的佛说，我现在应当啊要到娑婆世界去，因为释迦牟尼佛的光明照到我身上，他就是要我去才光明照我，不用说法，用光照啊。我到娑婆世界做什么呢？礼拜清净供养释迦牟尼佛。我要到娑婆世界去啊，礼拜释迦牟尼佛，我要清净释迦牟尼佛，同时我也要供养释迦牟尼佛。不但是要供养释迦牟尼佛，同时我要见到很多位菩萨，即见文殊师利法王之菩萨、药王菩萨、勇士菩萨，这些菩萨名字啊在前面续品都有的。秀王法菩萨就是前面的药王品的当机众，上行义菩萨就是地勇菩萨其中的一位啊，就是上行菩萨。庄严王菩萨就是菩萨众当中有一位菩萨叫做庄严王，药上菩萨就是药王菩萨的弟弟，这个妙音菩萨对他所供养的本师净花秀王之佛禀白上面的话说，我要到娑婆世界，我要去亲近释迦牟尼佛，我也要见这些大菩萨们。而时净花秀王之佛告妙音菩萨，那个时候净花秀王之佛听到这个话，知道他的上首弟子妙音菩萨要到娑婆世界，那么先跟他说了一些话就是一种警戒之词警戒之词啊，就是要妙音菩萨入港随俗你到了娑婆世界要随顺娑婆世界的当时的实际情况当时这个娑婆世界是外土五浊世
净法修完之佛的地方是净土清净庄严啊，所以佛身很高，菩萨身相也庄严，那么因此之故，恐怕他带了好多菩萨到娑婆世界来。以妙音菩萨的功力，当然不会有所不会有问题的啊。但是啊，恐怕他同来的菩萨啊，有的功力比较浅的，恐怕会升起下面的情况。所以这个记主而化办啊，去这个要去的这个主人妙音菩萨来感化啊，境界他的同伴。而时净华秀王智佛又告妙音菩萨说啊，汝莫亲彼国生下列祥，恐怕啊他同伴当中会有这种情况啊。你是指妙音，妙音本人当然不会，但是他不方便说你们带的那些小菩萨们呐、啊、到了那边去，不要有这种情况啊。那么具足而进办，嗯、啊，你不要到娑婆世界的时候轻视彼娑婆世界的国土，因为是五浊恶世啊，啊，都是物位不清净，不要因此生下列想，瞧不起他们哦，这么差的地方啊，嗯、啊。善男子，这是指的妙音菩萨。嗯，彼娑婆世界高下不平，土石诸山为恶充满。嗯，这是娑婆世界现实的情况。这个娑婆世界，我们住的这个地方呀，高高低低呀，有的山很高，有的坑很深，啊、嗯，高下不平。嗯，这个我们一看就知道了。高高低低。土石诸山，这里没有这个宝山啊，都是泥巴的啊，泥土的石头的这些山。而这个世界里面的物位的情况很严重啊，哦，现在更严重了。那好的，它是2500年前来啊，如果这个时候来更不得了啊，这个环境的这个脏乱的情况更是不得了。嗯，恶、哦、这不念物，念恶、哦恶、哦、就指这个世间的这个不好的地方很多，很污秽，很不好的地方很多，所以充满这个世间，污秽充满，恶相充满，到处都看起来都是可怕的啊。那么这是说世间的医报情况。那么这个世界的正报，其他众生不用说了，就是佛的身也是比较矮小的，佛身被小。诸菩萨众其形一小，啊、嗯，佛的身相很小啊。释迦牟尼佛比我们平常人是多一倍，就是1丈6，丈6精神，啊、嗯，老比丘像。那么普通人80高，嗯，诸菩萨众其形一小，身形也是很小。这个娑婆世界的所有的菩萨身形也是很小，嗯。下面是说出这个妙音菩萨的身相多高。啊，净华修王智佛的身有多高？而鲁身42000由旬，鲁指妙音菩萨，你的身体呀、啊、有42000由旬高，一由旬40里，你们想想看，一由旬40里，42000过40里，往上看，42000过40里啊，恐怕到了好几天还要高，啊。那么那么高的身体到娑婆世界来，他必定要缩小才行了，否则没有地方摆、啊、嗯，我身680万亿啊，80万油身，这一点我们以凡夫的心量啊，没有办法了解。菩萨身42000油身，佛身680万油身，相差150几倍，150几倍。这个数目字啊，我们没有办法去体会啊。这个情况跟这个《观无量寿经》里面说，阿弥陀佛与观音世界的菩萨啊，这个身相相差也是这样的啊。那么佛身很高很高，高得不得了，而菩萨的身相虽然说大啊，说高也不过是42000由旬。那么42000由旬的菩萨身来到娑婆世界，我们这个世界摆也摆不下啊。鲁身第一端正，它不是高大而已呀、啊，最庄严、最端正的，嗯，百千万佛光明殊妙，
妙莲菩萨的身心，百千万亿那么多的福德来庄严他的身相，全身的光明最殊胜最微妙。是故如王莫轻彼国，若佛即国土生下列祥。那么由这样的比较出来可以知道，妙莲菩萨的身相那么高，佛我们不必论了啊。妙莲菩萨的身相那么高，那么庄严，那么殊胜，到了娑婆世界来，我们怎么能够跟他比呀？各位记得吧，目犍连想要测量释迦牟尼佛的说法的声音多远，要多远能听到，他到了东方无量三十六亿恒空沙数世界去，有一个净土的佛国，这个目犍的神通尽了，目犍连神通尽了，没有办法再往前走了，那么他就落下来，正好落到一个菩萨正要吃饭的时候，在出家菩萨的饭钵，落到他的饭钵的边缘，落到这个饭钵的边缘，他的饭钵多大呀？没有办法行啊，表达出来。那么这个目犍连落到他的饭钵边呢，就是好像一条小虫呢，一条小虫。那么这个菩萨看到啊，他觉得奇怪，哎，我的饭钵为什么有这么一个虫啊？他看人是虫啊，有个三门虫，而是穿着出家衣服。那么他又不敢动，他这个手一捏骨嘛，捏坏掉了，捏死了啊，所以他就端出到佛那面前，你看，师尊呢，我这个钵上面有个沙门虫，你看我们这边的人都小了啊，那么到人家的饭钵里站住啊，是一个小虫而已啊，所以当时的佛说，哎，你不要小看他呀，那是娑婆世界释迦牟尼佛的神通第一的弟子目犍连呢，那么。妙莲菩萨到我们这个世界来看，这些世间的众生都是虫啊，都是沙门虫啊，出家都是沙门虫，一条条小虫啊。那么这样看起来，所以恐怕他到这个世间来呀，会生起轻慢心啊。因此之故，卢王，你到了娑婆世界，莫轻彼国，你可不要轻视他，不要有轻慢心。比娑婆世界的国度啊，是五浊恶世，未无充满啊。这个恶浊的世界是如此。无论是佛，若佛菩萨及国土，无论是佛也好，菩萨也好，国度也好，你不要生下列想，不要觉得这个地方很小，很下列，这么差劲啊啊，这么差劲的地方，佛也在这个地方教化呀。你可不能动了这个念头啊！这是净华修王智佛这个警戒妙莲菩萨跟同来的菩萨们啊，先说了这个话。那么下文呢，就是妙莲菩萨的答复的话，我们休息十分钟再讲啊，然后。
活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人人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狼的热血中心。在大草原上，牧民和草原狼共同生活在这里。随着人类的增多，草原狼的地盘越来越少。阿红祖祖辈辈就生活在这个大草原，他的父亲随时随地会从草原捡回小狼收养，后来牧民们捡到小狼也会送到他的家里。真没想到我们这里的狼竟然增加到了30多只，这些家伙的食量可真是太大了，500公斤的粮食他们没多久的时间就吃完了，我们又要凑一些钱给他们购买食物了。二叔，老爸，狼又冷血又危险，你们为什么还要坚持养他们呀？阿红，这只是你对狼的误解，其实狼也是有感情的。是啊，草原是我们和狼共同的家园，可是最近由于我们人类的过度放牧，草原生态正在恶化，草原上狼群的数量也在急剧减少，我们有责任来保护它们的。成年的阿红远离了草原，过上了现代城市生活，但他的父亲和二叔依旧留在了草原，照顾着那里的狼。随着父亲的年纪越来越大，阿红想将他接到城市里和自己生活。我是不会离开草原的，这里是我的家，而且这里的狼也离不开我。爸，你年纪都这么大了，怎么还惦记着那些狼啊？狼是最贪婪无情的，你干嘛还要为他们付出那么多啊？不，狼并不像你想的那样，如果你和他们接触的时间长了，你就会发现狼也有通人性的那一面了。阿红，每一匹狼都是草原民族的灵性之魂，草原是不能没有狼的。我和你二叔年纪都大了，有些事力不从心了，所以我想让你回来帮着我们养狼，草原也是你的家，你是草原的孩子呀。啊，为什么一看到草原我的心就会感觉特别的平静？难道这就是因为我是草原的孩子？好吧，我就先试一试吧。就这样，阿红留在了草原。首先他要开始学习亲密无间地和狼打交道。一个多月过去了，狼群终于对他渐渐放松了警戒。要征服一匹狼，首先要敢于跟他对视，只有勇者才敢跟狼对视，而狼也只服从强者。二叔，你可真厉害啊。我相信有朝一日你也会像我一样完全融入狼群的。阿红，你过来一下，有位牧民送来了一只狼宝宝。二叔，我过去看一下。嗯，这是我在草原深处发现的，母狼已经死掉了，在它周围还有几只死胎，只有这只小家伙还活着。看来啊，那只母狼是因为难产而丧命的，不过幸运的是还有一只活下来的。是啊，
我看这只小狼实在可怜，所以就给你们送过来了，你们一定要把它给养活呀。你放心好了，我们会好好照顾它的。哎呀，这个小家伙在找奶喝呢，看它的样子就像是一只老虎。对了，我们就给它取名叫小虎吧。阿红为了照顾这只小狼，便将它养在自己身边。几个月的时间，这只小狼和阿红已经像是一对亲密无间的好朋友。小虎，回来，不要跑那么远。阿红，你怎么把这只小狼当小狗一样养起来了？是啊，小虎很听话的，我说什么他都听得懂。阿红啊，狼是养不亲的，他已经长这么大了，如果再长大一些，那可就危险了。是啊，阿红，你还是将它养在你的驯养场里吧。不会的，我相信小虎是不会伤害我的，他喜欢和我在一起。然而在小虎两岁多的一个夜晚，他竟然透过窗户对着窗外的圆圆发出了一声长长的狼嚎声。牧民们说的没错，小虎是狼，他属于大草原，属于狼群，迟早有一天他会离开我的。小虎，你在哪里？难道小虎跑掉了吗？小虎走了就走了吧，它是属于草原，属于狼群的。我养了它那么久，它竟然说走就走了，真是太无情了。好了，不要难过了，小虎长大了，它要过属于它自己的生活了。你不是一直说狼是忠诚和会报恩的吗？可现在看来，狼只不过是个冷血动物，根本就不懂得什么感恩。哎，阿红，你虽然和小虎生活了这么长时间，但是你却根本不了解它，更不了解草原狼的性格。哦。小虎离开已经有一个多月了，阿红每天都担心他会不会被别的狼咬死了，或是受伤回不来了。这一天，心神不宁的阿红试图去寻找小虎，然而在中途却遇到了两只恶狼。救命啊，有人吗？快来救救我啊！救命，救命啊！小虎，太好了，我终于找到你了。小虎，你要小心啊。小虎，小心啊。小虎，小虎。就在这时候，阿红的父亲和二叔开着车带着猎枪赶来了，他们看到这个情形后对着天空开了几枪，那两只狼听到枪声后便急忙逃跑，只留下了倒在血泊里的小虎。小虎，小虎，你怎么样了？二叔，快开车去医院。小虎，坚持住，你一定要坚持住啊。啊，怎么会这样？小虎后腿的大动脉被咬断了，阿红，他已经没有救了。不，我不信，小虎不会有事的，我要带他去医院。二叔，你快开车啊，我要带小虎去医院。阿红，别折腾了，让小虎有尊严的离开吧。是我害了小虎，他如果不是为了保护我，也不会死的，是我害了他。阿红，不要难过了，小虎是狼，战斗中死去的狼，值得让人尊敬的，这也许是他跟你最好的告别方式。是啊，小虎是狼不是狗，狼有冷血凶残的一面，但他也有愿意性命相护的忠诚和感恩。